他体温飙升到39度时，我随意递过去一片维生素，安抚着他那顽固的咳嗽声，却控制不住在他耳边轻声细语的添油加醋。他皱起眉头，你让我吃了什么？当我轻声说出羞羞药3个字时，他的睫毛剧烈抖动了一下，下一秒就摔碎了水杯，将我抵在墙上，手指掐住我的喉咙。那你来负责解药。可那明明是思亚苏白粥放假借宿，在我家顺便给我补习功课。他生活过的一团糟，是个除了学习什么都不会的废物。现在他赖在我床上不肯离开安夏。你中午给我煮的方便面是不是已经过期了？我感觉很不舒服。我正在计算最后一道题目，没空理会过期的泡面。你又不是没吃过期的。放心，死不了的。安静。没过2分钟，他要求解开安夏。我难受，我烦躁地站起来，抓住他的衣领。你最好是真的不舒服。伸手在他额头一探，确实有些发烫。我母亲说，最近医院里感冒发烧的病人数量急剧增加，苏白粥说不定是感染了。我找来体温计，用酒精仔细消毒，夹好别动。他顺从地抬起胳膊，体温计放进去的时候，他颤抖了一下，撕好量生病的苏白粥，声音又轻又哑，听得我浑身起鸡皮疙瘩。过了5分钟，我看着体温计，苏白粥已经烧到39度了。他眨了眨眼睛，声音已经完全嘶哑，是不是泡面有毒？我没心思理他，从药箱里翻出退烧药和维生素 C， 起来吃药。他紧闭双眼，假装昏迷，修长的睫毛却在微微颤动。这个人从年幼时起宁可接受打针，也不愿意服用药物。我按捺住性子，轻声劝慰：苏白粥，你先把这个药吃了。他一点都不苦。他睁开眼睛，目不转睛地注视着我，脸上写满了不情愿。我的耐心快要耗尽，握紧了拳头，是不要逼我使用武力。苏白粥倚靠在床头，抓住我的手，带着视死如归的神情将药片吞下。由于发烧的缘故，他唇瓣的温度触碰到我掌心时，我仿佛被灼伤般想要收回手，却被他紧紧握住手腕。紧接着，苏白粥痛苦地捂住脖颈，面色通红。安夏，你给我吃的这是什么味道？感觉很奇怪。我惊讶地说不出话来。那么大片的维生素 C 咀嚼片，他居然直接整个咽下去了。我又生气又觉得好笑，随口应付说是羞羞药。苏白粥服完药后，迷迷糊糊地陷入了沉睡。我做完这些，又给他测量了一次体温，38度9，热度始终没有下降。幸亏我母亲是护士长，照顾病人这方面我也略懂一些。我帮他脱去衣物，用温水擦拭身体。苏白粥肌肤十分白皙，透露出长期缺乏日照的病弱感。毛巾轻柔地擦拭而过，在他优美的锁骨处留下一抹绯红。苏白粥发出细微的呻吟，一声沙哑低沉地呼唤着我的名字安夏。这实在是有些过分。我的脸颊发烫，手上的力度不自觉地加重，动作粗鲁地继续擦拭。幸好，我已经不再对他抱有特殊感情。我和他3岁就相识，他是苏爷爷领养的。我是被母亲收养的，从童年到高中，我们一直形影不离的成长。每天放学时分，他都会准时出现在教室门口等候。校园里还流传着这样的传言：学霸校花苏白粥正在追求安夏，正值情窦初开的年华。有那么一阵子，连我自己都差点相信已经对他动了心。但经过几次试探后，发现他满脑子都是学业，我便果断收起了那些小心思。深夜2点，苏白粥的体温终于恢复正常，我困得不行，把他叫醒喝水后，让他赶紧回自己房间。他刚离开，我倒头就睡，在半梦半醒之间，突然感觉到耳边传来灼热的呼吸，吓得我汗毛倒竖，反手就是一巴掌。只听一声惨叫，苏白粥捂着脑袋倒在我身旁，痛呼不止。我惊魂未定地拍着胸口：苏白粥，你想吓死我吗？他反倒委屈起来，双手自然地环住我的腰，整个人贴了上来。安夏，我好难受，是不是药效发作了？我还没反应过来，要推开在我肩上乱蹭的脑袋。什么药效？你给我吃的羞羞药。我又热又冷，浑身不舒服。我一脚把苏白粥踹到地上，涨红着脸骂道：你烧糊涂了吧？我哪来的羞羞药？怎么什么都行？苏白粥坐在地上，眼神有瞬间的呆滞，整张脸烧得通红，嘴唇发白，神志不清，却还在不停地呼唤我的名字。我从未见过苏白粥病得如此严重，突然想起网上看到的高烧昏迷、抢救无效的新闻，顿时慌了神。你赶快躺好。我拨通母亲的电话，她迷迷糊糊地应了一声，手脚不协调地从床上爬起来，整个人重重地栽倒在我的枕头上。连续打了4、5个电话都没人接听，等待了1分钟后，我立刻拨打了急救电话，跟着救护车赶了过去。苏白粥用力握住我的手，声音虚弱地问：安夏，我会不会死？不会的，安夏，你会不会一直陪在我身边？会的，会的，安夏，我还有好多话没来得及对你说。你快别说话了。病床上的苏白粥面色惨白，眉头紧锁，看起来睡得很不安稳。母亲来病房探望了一下，嘱咐我要好好照顾她，整夜未眠让我的双眼布满血丝。看着苏白粥输液结束，拔掉针头，我便趴在她床边小憩。半梦半醒间，感觉到有人为我盖上了被子。我以为是母亲，连眼睛都懒得睁开，但紧接着温暖的指尖轻轻擦过我的脸颊，又很快移开。第二天，我是被苏白粥的动静吵醒的。这个烦人的家伙一睁眼就开始折腾我，眼巴巴地望着我说：安夏，我口渴。我拿起桌上的保温杯递给他，他却不肯，接着反而拍开了我的手，好痛。没办法，我只好端着杯子喂他喝水。安夏，他说想吃苹果，我在心里默念他是个病人，我无法拒绝，选了个最红的苹果削皮。他很自然地张开嘴巴。安夏安慰我，我生气了，把整个苹果塞进他嘴里。苏白粥，你别太过分了，不就是病毒性感冒吗？烧都已经退了，别装模作样了。我今天和别人约好了，有重要的事情要办，你给我老老实实待在这里休息，我晚上再过来。他急忙把苹果移开，你要去什么地方？我也要跟着去。我将他从头到脚打量了一遍，我去和别人约会。
你难道也要一起吗？苏白舟目光微微抖动，你要去和谁约会？是男生还是女生？学长帮我联系了一位物理系的学姐，我们交流了一段时间，感觉特别合得来。她说今天会过来，我们这边见面约。我考虑这种场合，我当然不能把苏白舟带上多余的话，肯定是女生。你这个呆子，好好躺着休息吧，哥哥晚上再回来。在医院勉强过了一夜，我打算回家冲个澡再去见面，哪知道刚站起来就被他拽住衣角坐下，我感觉特别不舒服，呼吸都不顺畅了。能不能请阿姨过来帮我检查一下？我看时间还足够，就又去把我母亲叫了过来。正想向她抱怨苏白舟事情真多，没料到她抢先告状，看到我妈苏白舟立刻来了劲头，阿姨坐下，说她要出去约会，还是和不认识的女生。我瞪大眼睛，恨不得打她几下。我妈一转身，眼神锋利，坐下，你胆子不小。苏白舟没打针的那只手臂上多了一个牙印。我咬了我妈，让我一步不离地看住她。这一整天我都没给苏白舟好脸色，输完最后一瓶点滴，又取了几盒药。苏白舟听话地跟着我回家坐下。你什么时候去约会？我不想搭理他，盯着车窗外的景色，装作没听见。你去约会能带上我吗？我保证不乱讲话。他稍微让步，却又开始不停地咳嗽，说2句话就要咳一阵。我刚表示不带他去，他立刻咳得惊天动地，整个身子蜷缩成一团，仿佛只要我不答应，他随时都能咳得背过气去。出租车司机默默地拿起口罩给自己戴上。我太阳穴直跳，咬着牙对苏白舟说，你现在就是渴死，我也不会带你去。他仰靠在座椅上，慢慢平复呼吸，侧脸望过去，眼角泛着红晕，一滴清泪挂在眼角，欲落未落好一会。他喉结动了动，说，那好吧。我送苏白舟回家，嘱咐他按时吃药。他闷闷地应了一声，仰躺在沙发上翻了个身，蜷缩成一团，这模样看着倒有几分可怜。我走到门口又转身回去，推了推他的肩膀，喂，苏白舟，我很快就回来，你想吃什么？我给你带，或者你点外卖。苏白舟把卫衣的帽子戴上，只露出天鹅般的脖梗，唇线抿得笔直，也不知道是谁惹他不高兴了，害得我第一次和学姐约会都心神不宁。等我回到家时，家里一片漆黑，开了灯才看见苏白舟还保持着那个姿势，桌上的药盒都没动过。我皱起眉走过去推他，你怎么没吃药？他抬起胳膊挡住光线，懒懒地应了一声，为什么这么晚才回来？我看了眼时间，确实晚了，现在才刚到8点。我在外面简单吃了顿饭，打开药瓶准备喝药，又去接了杯温水。苏白舟从沙发上站起来，面无表情地询问，吃了些什么？我略微抬头，心里纳闷他怎么突然关心起这些琐事，就随口说随便吃了点。你赶紧把药喝了，要是晚上再发烧，我可不会管你。苏白舟轻咳了2声，声音沙哑地问，你出去整整3个半小时，中间连一个电话都没打，也没问问我吃饭了没？我张了张嘴，突然觉得有些无奈，仔细打量着苏白舟，他这是在埋怨我没有关心他。生病的人情绪真是难以捉摸，我只好顺着他的话说，好，那你吃饭了没有？没有。为什么不吃？你不在算什么理由？我不在的时候多了去了，难道他都不吃饭吗？考虑到他病还没好，我强压着脾气问，那你想吃什么？我给你点外卖。苏白舟突然又哼了一声，他可以和你一起出去吃饭，我就只配吃外卖。我板着脸对苏白舟说，你差不多得了，赶紧把药吃了。见我有些生气，苏白舟移开视线，那2粒药在他手心里转来转去，就是不肯往嘴里送。你现在对我这么凶，还让我空腹吃药，我1年就这几天假期能见到你，就想让你陪我吃顿饭。发过高烧的苏白舟声音低沉沙哑，带着一丝难以察觉的委屈，听着让人心生怜惜。好，我带你去用餐。晚上9点，苏白舟在一家私房菜馆喝着汤，我坐在他对面享用甜品，他给我夹了一块鱼肉，安抚道，你也吃点，我已经用过了。行，我吃。在看到他幽怨的眼神后，我勉强又吃了一些。这时我的手机响起，是学姐询问我到家了没有。我低头打字回复她，早就到家了。正想抱怨有个生病的小麻烦精非要我带他出来吃饭，苏白舟又给我夹了一筷子菜，专心吃饭，别玩手机。还好苏白舟没有耍赖，回去之后乖乖把药喝了，还朝我眨了眨眼安抚。你这次没有夸我，苏白舟，你是不是有点得寸进尺？他慢慢松开拽着我衣角的手，眼角也垂了下来，失落地说道，那我去洗澡了。今天的苏白舟处处让我感到不自在，他一离开，我就瘫在沙发上打游戏。中途学姐分享了一个搞笑视频，看得我忍不住傻笑，身后却突然传来冷飕飕的声音，和他在一起这么开心吗？我吓了一跳，回头看见苏白舟，更是吓得不轻。她洗完澡出来，在家里不穿睡衣，反而换上一件白色长裙，领口散开2颗纽扣，胸前的曲线若隐若现，湿发散乱地披在肩上，恍惚间仿佛回到了高中时期的少女模样。我脸颊发烫，赶紧移开视线，从你身边站起来，你胡说什么呢？好了，你洗完了，该轮到我了。没想到苏白舟突然抓住我的手腕，湿润的眼睛带着幽怨望着我说，我都看见了，你吃饭时回他消息，打游戏时也回他消息，就这么中意他吗？苏白舟的问题让我愣住了，学姐确实挺风趣的，但要说多喜欢还真谈不上。我刚想开口解释，苏白舟突然把我按在沙发靠背上，整个人压了上来，刹那间我的心跳加快，强装镇定地瞪着苏白舟，你又偷用我的沐浴露。他对我的话充耳不闻，拉起我的手放在他胸口上，是我演技太出色了吗？你似乎察觉不到我对你的心意。我像是被灼热的春光烫到一样，马上甩开他的手，板着脸警告苏白舟，你少胡说八道什么喜欢不喜欢的，快点把衣服穿好，别说你上半身没穿，就算全身都光着，我对你也没兴趣。苏白舟眼神剧烈颤动，脸色都苍白了几分。安夏，你就这么厌恶我？我推开他坐直身子，谁讨厌你了？只是单纯对你的身材没感觉罢了。我从手机里的某个软件随手找出几个收藏的视频，推到他面前，看清楚没有？这位还有这位都是女神级别的，现在光有脸蛋可不够。苏白舟紧盯着我的手机，目光深邃如炬。那个学姐就是这样的身材吗？
我脸一热，骂他有病，我又没看过，我哪知道他身材如何，立刻给我去睡觉，别再来打扰我。但苏白舟又一次拽住了我的手，那要是我拥有这样的身材，你愿意把他删掉，跟我交往吗？你脑子有问题吧？我用力将他推开，他慌慌张张跑回了卧室，完全没察觉到苏白舟在沙发上呆坐了很长时间，甚至开始查找健身，如何锻炼蜜桃臀沐浴时，我的思绪开始飘散，回忆起高中时期，我偷偷向他表白，苏白舟当场怔住，然后伸手揉了揉我的头发，叮嘱我要专心学习，别总想这些有的没的。我有些难过，整晚都在压抑那份酸楚的情绪，重新把他当作普通朋友相处。后来考上大学，我们分隔在2座城市，他略带不满地问我为什么没选择和他同个城市。我已经释怀过往，轻飘飘地回应，没必要总是黏在一起，早晚都要分开的。苏白舟板着脸一言不发，看上去很不高兴。我的回答，可今晚他像中了邪似的，竟然说喜欢我说的，我心里乱成一团。第二天醒来，发现苏白舟居然不在家，给他打电话，手机也没带在身边。我琢磨着，他平时也不爱出门，一个人能跑到哪里去？我打电话询问我妈，她说苏白舟一大清早就出门跑步了。我大吃一惊，跑步？苏白舟居然去跑步，这也太离谱了。他锻炼身体不是挺好的吗？话是这么说没错，但苏白舟向来最讨厌运动了。他烧刚退，咳嗽还没痊愈，能进行剧烈运动吗？不料我妈说你别瞎操心，他最多跑个300米就会返回。说得对，我放心地瘫在沙发上看电视。没过多久，苏白舟回来了，穿着黑色卫衣，白皙的脸因运动泛着红晕，身上还冒着热气，抬头瞥了我一眼，招呼都没打，直接冲进卫生间洗澡。我张大嘴巴给我妈报信说，天哪，他好像跑了不止300米。我原以为他只是一时冲动，很快就会放弃。可假期接下来的几天，他每天都在坚持锻炼。我妈为了奖励他，还给他买了个运动手环。晚上苏白舟在我房间陪我刷题，突然冷不丁地叫我安夏。第，我感觉我的胸围大了一点，你要摸摸看吗？我手一抖，选错了选项，震惊地回头看他，他一脸无辜，做事要掀起100，真的够了苏白舟，你适可而止。他被我吼了一声，失望地松开手。好吧，可安静没多久，他又来了。等我回学校，我去报个瑜伽课，练胸练臀，坚持每天打卡，全都发给你看。我敷衍地啊了一声安夏，如果我做到了，可以要一个小小的奖励吗？我实在没心思继续刷题了，放下笔转身问他好，你想要什么奖励？他冲我笑着，把那个学姐删了，做我男朋友，凭什么？就凭他肯定没有我喜欢你。我的心跳突然漏了一拍，脸颊渐渐发热。苏白舟最近总是把喜欢挂在嘴边，看我的眼神也越来越炽热，我脑子一热就答应了。好，那要是你做不到怎么办？苏白舟端正了神色，嘴角微微上扬。做不到的话，你说什么我都照办。你最好记住，假期快要结束的时候，苏白舟买了返程的车票。安夏，你明天会来送我吗？看着他，以前他放假回来，返程的时候从来都不让我去送，夏天怕我晒着，冬天怕我冻着，现在倒是越来越过分了。我坚决拒绝，你又不是不认识路，我不想去。苏白舟被拒绝也不生气，只是淡淡的应了一声，我知道你忙。我妈听完放下筷子，问我，安夏，你在忙什么？该不会又要去见不认识的女生吧？我跟你说，现在坏人可多了，你可千万别上当受骗。我知道他是在说上次我要去见学姐的事，可我早就没和学姐联系了。他大概看出来我对他没什么意思，现在我们之间的关系已经变成在朋友圈只点赞不评论的程度。但苏白舟还不知道，我又不想跟他解释，感觉怪别扭的，一时也想不出什么理由。苏白舟却替我解围，阿姨，安夏她准备考研了，确实没时间。没关系，我也只是随口问问，好久没回来，这一下要走，还真有点舍不得你。向来不撒娇的人，一旦撒起娇来，那威力简直无法估量。我妈看着苏白舟，心里总觉得不太舒服。没事的，阿姨调个班去送你。苏白舟马上放下碗筷，不用了，阿姨，我自己回去就好。我向您保证过，爷爷会好好照顾您，您就别跟我客气了。小周阿姨把你当亲闺女看待，平时放假忙就别总往家跑了，每次回来洗衣做饭都是你包揽，都快被你宠坏了。我不服气地说，我也有做饭的，好吧？我妈敷衍地点头。对，红烧牛肉面、老坛酸菜面都是你做的，还给小周吃了，害得他上吐下泻，还以为自己中毒了。那明明是他身体素质太差，被你传染流感了。苏白舟适时插话，阿姨，我有在好好锻炼。我瞪着他，你能坚持下来再说吧。苏白舟望着我露出笑意，燕燕阿姨答应我，要是我能锻炼到她满意的程度，她就做我女朋友。我看着我妈啪嗒，不知道是谁的筷子掉在了地上。苏白舟这个家伙真是越来越得寸进尺，他一句话害得我妈追着我问是不是真的。我不耐烦的应付说八字还没一撇，你信他能坚持锻炼，不如信我是秦始皇。话不能这么说，小周是个有主意的孩子，他下定决心要做的事，没有做不成的。说着我妈又戳我，这叫什么？你老妈磕的 CP 终于要成真了。她笑得合不拢嘴。我母亲从小就在夸苏白舟既聪明又懂事，她从不拿我和他做比较，却经常和苏爷爷一起说，要是这2个孩子长大后也能这么亲近，我们该省下多少心思。苏爷爷没有亲生子女，50多岁才收养了苏白舟。我母亲是离婚后和家人断了联系，在医院捡到的。我和苏白舟从小一起长大，他身边几乎没有什么朋友，除了我之外，他比我争气多了。学校每年的奖学金都有他的份，寒暑假也都在忙着赚钱，想要快点让苏爷爷过上好日子。可是苏爷爷终究没能等到，在他上大一那年冬天，苏爷爷摆早餐摊时被车撞了，送到医院的时候，意识已经不太清醒了。当时我和苏白舟都在外地，只有我母亲陪在他身边。苏白舟接到消息连夜赶回来，却还是没能见到苏爷爷最后一面。我还记得那天的苏白舟双颊被寒风吹得通红，却没有掉一滴眼泪，冷静地办完丧事，送走最后一位前来吊唁的客人。我母亲说她
他一天都没吃东西了，让我送些热饭给他。我去他家的时候，苏白粥笔直地跪在苏爷爷的遗像前，清瘦的背影像是被冻住了一样。我放轻脚步走过去，想要叫他，却把话咽了回去。苏白粥满脸都是泪水，却还试图对我挤出笑容。安夏，我没有亲人了，我又变成孤儿了，我心里难过的要命。此刻说什么节哀顺变都显得苍白无力。我放下手中的饭盒，跪倒在他身旁。苏爷爷，苏白粥由我和母亲照看着，您尽管放心，绝不会让他受冻挨饿。苏白粥转头望向我，嘴唇微微颤动，泪水再次夺眶而出。我对他展露笑颜，你快些吃饭吧，若是饿坏了身子，苏爷爷定要责怪我没将你照料妥当。话未说完，苏白昼猛地将我拥入怀中，力道大的仿佛要将我揉进他的骨血里。他将脸埋在我肩头，声音闷闷地说：“安夏，谢谢你，少女。”你的身形早已褪去青涩，渐渐变得坚韧有力。我轻柔地回抱住他，轻拍他的后背，说：“苏白粥，你并非孤身一人，我会永远陪伴在你身边。”怀中的人身形骤然一僵，身体微微发颤，嗓音也变得沙哑不堪。过了许久，才低声道：“我们永远都不要分开。或许我们之间早已密不可分。”可苏白粥说喜欢我依然觉得不太自在，将自己蒙在被子里暗自承认。我是在责怪自己，总是对他心软。苏白粥返校后，我们的联系逐渐减少，主要是我抽不出时间，反倒是他像开屏的孔雀般，每日都会发来锻炼后的照片。汗湿的白色短袖紧贴着他结实饱满的胸肌，因着皮肤白皙，关节处还透着淡淡的粉色，这画面确实赏心悦目。但我依旧毫不留情的点评。一般般，还得继续加强训练。他回了个小猫哭泣的表情包。7天过去后，他向我提起打卡满1周的事。他问向王子许愿能不能把那个人删掉。我哭笑不得的回应，小心他连反驳都不反驳。安夏，你到现在才察觉我在被他逗笑。我不想继续隐瞒，早就断了联系。我和学姐本来也没什么特别关系。他兴奋地连发了好几个小猫转圈的表情包。安夏，那你可以开始喜欢上我了。等打卡满3个月的时候再说吧。苏白粥突然出现在我学校，从他所在城市坐高铁来要5个多小时。他却轻描淡写地说想我了，所以顺道过来看看。你确定是顺路吗？他认真地说，还想让你检查锻炼成果。照片上看着终究有差距，我想让你亲手验证。我的脸瞬间通红。苏白粥，你闭嘴！现在越来越没羞没臊的。他摸摸后颈，也有些难为情，主要还是想你了。和往常一样，他陪着我到处吃喝，不管我说什么他都答应好。天黑之后，我送他回酒店，刷了门卡准备离开。苏白粥突然拉住我的手，提醒你还没检查呢。他满脸期待表扬的神情，我实在无法拒绝，抽回手抱着胳膊仔细打量。他这么有自信。好，你脱吧，苏白粥。他利落地脱掉外套，头发翘起几根，有些凌乱。他胸口起伏着，紧张地问安夏：“你摸摸看，是不是你中意的感觉？”他牵引着我的手探入 T 恤内，掌心触及的是温润细腻的肌肤，伴随着柔软的触感。我的脸颊骤然发烫，猛地抽回手时心跳如擂鼓，嘴上却还逞强说着还行吧，勉强凑合。我将双手背到身后，指尖无意识地摩挲着，方才的触感挥之不去。苏白昼睁着无辜的眼睛望着我，轻声问道：“怎么了？是不够大吗？”我就知道最近专注练腿，其他部位练得比较少。我的目光顺着他话语的引导缓缓下移，最终定格在他的双腿上。我慌乱地别过脸，伸手捂住他仍在低语的嘴唇，急声道：“行了，别说了。”苏白粥露出的半张脸上，长睫微微颤动，那双灵动的眼眸轻轻眨动，又一次撩动了我的心弦。他何时变得这般摄人心魄？莫非是因为我捂住了他的嘴？正当我将手撤回身后时，却被他牢牢握住手腕抵在门边。他轻声说：“我有在努力变成你喜欢的样子，可以讨个奖励吗？”要什么奖励？苏白粥俯身靠近，温热的气息细细拂过我的脸颊。我想亲你一下。我郑重其事的想要拒绝，话音未落便被他轻柔的吻住，温软的唇瓣紧密相贴，他的气息与我的呼吸交织在一起，吻得我头晕目眩。他稍稍退开，额头抵着我的肩膀，喘息着问：“安夏，你说过会奖励我的，我想多亲一会儿可以吗？”他身上散发的明明是我熟悉的气息，可今晚的苏白粥格外诱人。我闭上双眼，伸手环住他的脖颈，在他脸上轻啄一下，转眼就被他用力拥入怀中，像在暴风雪天躲进暖烘烘的木屋。这份踏实感让我眼眶发热，差点掉下泪来。起初只是蜻蜓点水般的亲吻，但两人渐渐失去分寸。他突然将我推开，我连忙捂住鼻子，轻声说道：“安夏，等等。”我还没缓过神来，瞥见他指缝间渗出的血迹后也愣住了，赶紧从床头柜抽出几张纸巾，按在他鼻子上。“你怎么搞的？”苏白粥满脸通红，难为情地望着我。可能是太久没见到你，我太想念你了。我没好气地瞪了他一眼，这可是初吻，好好的氛围被他弄得这么血腥。这还没怎么样呢，你就流这么多鼻血，要是脱光衣服，我看你……我的话音突然停住，手中的纸巾很快被鲜血浸透。苏白粥沙哑的嗓音都带着颤抖：“安夏，快别说了，我撑不住了。”我独自郁闷了一会，瞧见他通红的耳根，忍不住笑出声。这个人真是太过纯情，和苏白粥相处似乎没有想象中那么困难，因为彼此太过了解，连吵架都难。我们约定每周见1次面，每次见面时，我总喜欢故意找茬，把手机给我，让我看看你有没有认真运动。苏白粥顺从地递过手机，我检查了运动记录，每天都有坚持，小心思作祟。我又悄悄瞄了眼他的微信，人人都说异地恋靠不住，有些人一边跟你报备行程，一边和别人腻腻歪歪。可我翻看苏白粥的好友列表，总共也就几十号人，我的对话框还被他设置在最上面。他突然凑近安夏，我是不是很听话？我神色自若地把手机锁屏递还给他。那安夏要不要给我点奖励？我赶紧捂住嘴，
自从上次他亲得我流鼻血之后，我再也不敢让苏白舟亲得那么肆无忌惮。他察觉到我的防备，轻笑着吻了吻我的手背。我想和你一起去旅行，你不是一直想去看雪山吗？我确实跟他提过，想去玉龙雪山感受天地一色的浪漫景致，可要么时间不合适，要么钱不够用，总有各种理由让苏白舟坐直身子。这次我们新做的项目有10万奖金，全都给你，我们出去玩玩吧。他见我不吭声，以为我不愿意去，压低声音说：安夏，我们除了学校安排的春游和秋游，就从来没有单独出去旅行过。这倒是实话，小时候我妈妈总把我扔到苏白舟家里，苏爷爷把我们看得跟眼珠子似的，不许我们离开小区半步。直到上学后，我们才有机会到外面玩，但也从未单独出过远门。听他这么一说，我也有些心动了，那就订票吧。我们订了周5晚上的直飞丽江航班。订房间时，苏白舟看着我说：安夏订2间吧，订1间能省点钱。苏白舟轻咳一声，可是订间你难道不畏惧我吗？我抬起脸庞凝视着他，注视了几秒钟。我确实很担心你，万一你的体质又流鼻血，再出现高原反应之类的，我想游玩也游玩不成了。苏白舟脸发烫，上回纯属偶然，我的身体棒得很，不信你亲自验证。他这话刚说出口，我们2个都怔住了，目光交汇，瞧见对方通红的脸庞，我伸手轻推了他一下。胡言乱语什么呢？他低声致歉，抱歉，我不是那个意思。我们下榻的客栈充满古韵木床，紧挨窗户，一抬头就能望见满天星辰。可一转身瞧见苏白舟，空气就莫名令人窒息。那个你先沐浴吧。苏白舟背过身整理行装，低声说道：还是你先洗吧。我没跟他客套，拿起毛巾走进浴室，随即意识到不对劲，刚才他那番对话怎么如此怪异？我们以前也不是没同床共枕过，可这一夜或许是换了生疏的环境，或许是苏白舟方才那句话，我怎么都无法入眠。在我翻了个身平躺之后，苏白舟也转了过来，安夏，你不准开口，我实在担心他又说出什么令人难堪的话。他委屈巴巴地应了一声，悄悄伸手勾住我的手指。我回忆起小学时光，学校首次组织春游，我兴奋得彻夜难眠。爷爷为我准备了火腿肠、果冻，还有干脆面，每样我都带了2份，全都让你给吃掉了。我轻轻笑了笑，小时候我总想不明白，为什么妈妈允许你吃零食，却偏偏不让我碰。明明苏白舟可以吃，我却不行。妈妈总念叨我吃了零食就不肯吃饭，可你从来都不挑食，就算你爷爷给你买零食，你也不会咬。我有时候气不过，就说妈妈偏心，更喜欢苏白舟，不喜欢我。她被我气得让我面壁思过，却始终舍不得打我一下。说起小时候的事情，心情渐渐轻松起来。苏白舟的声音在夜色中显得格外温柔。安夏，你还记得吗？你最爱喝桃子味的果乳。当然记得，我现在还是很喜欢。苏白舟欲言又止。安夏，我今天用的牙膏是水蜜桃味的。我猛地转过头看向他，只见苏白舟眼神炽热地盯着我，白皙的耳廓渐渐泛起红晕。他一点点靠近，呼吸近在咫尺。我听见自己的心在胸腔里剧烈跳动。在他温热的吻即将落在唇边时，我及时挡住他的脸。不行，明天还要早起，现在的气氛太好，我怕一旦开始，后果会无法控制。苏白舟愣了一下，眼角慢慢弯起，肩膀轻轻抖动，他在憋笑。我伸手捶了他一下。你笑什么？苏白舟也不躲，笑得开心。安夏，我只是想亲亲你，没想做别的事情。阿姨还不知道我们在谈恋爱，我会克制住自己的。我翻过身背对着他，把脸埋进被子里，遮住通红的耳根。苏白舟，你怎么这么多话？小嘴巴闭起来，快点睡觉。我怎么可能愿意承认那个害怕失去控制的人其实是我呢？实在太难为情了。第2天清晨，苏白舟强迫我先起床，他洗漱完毕就离开了，特意把卫生间让给我使用。等我整理完毕，他已经把早餐买回来了。这次出行是临时决定的，连旅行攻略都是在路上现查的。我们首先前往南岳谷，我担心要是先爬山的话，第2天就只能待在客栈休养，哪里都去不成了。云南这个地方到处都美不胜收，刚抵达这里，心情就变得格外舒畅。初春时节的云南清晨气温很低，说话时能呼出白雾。苏白舟背好背包，另一只手很自然地牵起我，十指相扣地揣进他的外套口袋里。我们乘坐大巴到达蓝月谷之后，太阳正好升到半空中，阳光洒满水面，每一道涟漪都闪烁着细碎的光芒。哇，实在太美了！我情不自禁地发出惊叹。苏白舟跟在我身后轻声笑了笑，确实很美。在前往下一站的时候，我让他把拍摄的照片发给我，这才发现我忙着拍摄风景，他却忙着拍摄我。我忍不住脸颊泛红。你怎么这样？苏白舟眨了眨眼睛，一脸无辜地看着我。我只是想记录下你开心的模样。好了，你不许再说话了，净说这些让人耳朵发烫的话，撩得人想要狠狠的亲吻。一路上我们买了很多吃的和喝的，吃不完的都给了苏白舟。我故意打趣说，你这样吃下去会不会把之前锻炼的成果都消耗掉了？他倒是显得很平静。我打算晚上回家再继续练习。说起来，我只看过他健身结束后的照片，从未见过他锻炼时的视频，心里不免有些好奇。没想到当天晚上苏白舟就让我如愿以偿，他脱掉上衣在房间里开始做俯卧撑，肌肉线条紧实有力，随着动作起伏，宽厚的肩膀和纤细的腰身形成鲜明对比，姿势十分标准。再加上他原本就白皙的肤色，稍微运动后血液流动让肌肤泛着淡淡的粉色，实在是令人赏心悦目。只是苏白舟不允许我再发出声音，他停下来回头看我，汗水浸湿了额前的碎发，眼睛也湿润润的，可是在用力的时候真的很难控制住，不发出声音。我赶紧捂住耳朵，那你就别做了，就2天时间而已，没必要这么执着于打卡。他听话的站起来走到我身边问，那我去洗澡了。我不想让他看到我发红的脸，连忙挥手示意他快去。苏白舟的嗓音原本就很温柔，运动后喘息时又带着些许沙哑，听得人心神不宁。整个晚上我都刻意和他保持距离，就像小时候在课桌上画3八线那样，用枕头在我们中间筑起一道屏障。苏白舟无奈地叹了口气，
而不是安夏。你这样防备着我，我可以再去开一间房的。难道你对我连一点信任都没有吗？我承诺过，在你母亲接受我做她女婿之前，我是不会碰你的。我实在忍不住，转过头对她说，这个枕头是用来防我自己的，你不能再开口讲话了，小嘴巴快点合上。苏白舟总算安静下来，但没过多久，他又低声细语，其实你对我做什么都行。我装作没听见，眼睛盯着鼻子盯着心口，强迫自己快点入睡。今天要去攀登雪山，可惜天气不配合，半夜就下起了雨，滴滴答答的雨声始终没有停歇。我皱起眉头，该怎么办？照这样下去，我肯定看不到日照金山了。苏白舟轻轻拍了拍我的头，既然都来了，先去山脚看看吧，说不定到了那里会有意外之喜。我们冒着雨站在山脚下时，浓雾笼罩，完全看不清雪山的完整轮廓。苏白舟却兴致勃勃地拉着我要拍一张合影。照片里的我眉头紧锁，满脸不高兴的样子，太丑了，快点删掉！我强烈反对，一点都不丑，特别可爱。苏白舟，你肯定是故意的吧？他笑容满面地搂住我的肩膀。好吧，那我们重新拍一张。我努力挤出一个笑容，等着他按下快门。没想到他突然凑过来，亲了我一口，还轻声说道：“安夏，我喜欢你。”相机正好捕捉到我惊讶的表情。苏白舟笑着把照片传到手机里，说要发到朋友圈。我气得捶了他一下，要是我妈看到了，肯定会追着我问个不停。苏白舟握住我的手，放在唇边轻轻吻了一下。我就是想和所有人分享我的快乐。我耳根一下子热了起来。做事要懂得适可而止，这还在外面呢，你就敢这么放肆？小心我现在就打电话告诉我妈。谁料话刚说完，我的手机就响了起来，是我妈发来的转账，还附带了一条消息：玩得开心点。宝贝，我家安夏真是越来越帅气了，和小周在一起实在是太正确了。妈妈看你们俩这么幸福，心里感到特别满足。我的眼眶一下子就湿润了，点开朋友圈，果然看到了苏白舟发的动态，是陪着心爱的人，看遍山川河流，赏尽西域博物，处处都洋溢着幸福。第一个点赞的就是我妈，她甚至还评论了一条初99锁死，这一对让我破涕为笑，轻轻靠在苏白舟的怀里，这下你可逃不掉了，我妈都已经把我们锁死了。苏白舟温柔地笑着说，我从来就没想过要离开。说完这句话，她低头吻了过来。雪山脚下，云雾缭绕，苏白舟的怀抱温暖又坚实，为我遮挡了外面的风雨。当初我们约定好要永远陪伴在彼此身边，你看我们一直都信守承诺，这份感情早就被时光和真心牢牢锁住了。